Podcast 想用手记录，三招千万要记住。Daisy 爱自学 Podcast 小教室，嗨，我是 Daisy。你也想知道怎么样用手机免费做 Podcast 吗？在这支影片呢，我们将介绍如何靠一支手机就能录音、剪辑、设计、上传、上架你的 Podcast 节目，重点是完全免费。话不多说，那我们就开始吧。我们最常收到来自观众的问题就是 ：Daisy， 我可以用手机录 Podcast 吗 ？Daisy， 我要怎样才能不花任何一毛钱就推出自己的 Podcast 节目呢？所以这次呢，我们将学习如何单用一支手机就免费推出你的 Podcast 节目。你需要事前准备的工具有三个，第一个是手机，我们在这边呢用的是 iPhone 11。第二个是下载手机 APP Anchor， 第三个是设计 APP Canva。 这两个 APP 呢都有提供 iOS 跟安卓版本，所以无论你是使用 iPhone 或是安卓手机都可以下载哟。在开始录音之前呢，记得先确认你已经决定好节目的目标听众，设计好你的节目名称、脚本内容。如果你还不太清楚怎么做，也可以参考影片下方的文章连结，会有更详细的教学哦。下载完 Anchor APP 的手机之后呢，我们点击 App， 进入到它的前期导览页。那可以看到呢，这个 App 呢使用上很直观简单。你可以注意到呢，下方有一个紫色的加号按钮。点击之后呢，你会看到下方出现好几个不同颜色的按钮，包含像是语音留言 Voice Messages、 录音 Record、 档案库 Library、 还有配乐 Interlude 跟 Sounds 音效，和你可以使用的一些歌曲。大家都知道呢，要找到免版税音乐是一件劳民又伤财的事。那很方便的是呢， Anchor 已经帮我们整理好所有免费免版税的音乐，让你可以直接放到你的 Podcast 里。那这也是等一下我们会直接示范给大家看的。那接下来呢，我要利用 Anchor 这个 APP 呢来录下我们事先准备好的节目脚本内容。那在录音之前呢，我想要分享三个用手机录音的小技巧呢，来确保你的 Podcast 音质不会太差。首先是善用手机脚架，如果你要拿着手机录音，但同时呢另一只手也要拿着逐字稿，那除了拿久了手会疲惫之外呢，手部的晃动呢可能也会影响收音品质。那我会建议你呢买一个手机脚架，减轻你的负担。那便宜好用的手机脚架呢，一两百块钱就可以入手。第二是装设一个防喷网，因为手机的收音孔呢没有像一般麦克风有防喷的机制，所以呢我会建议你买一个防喷网，或是利用海绵套自制一个简易的防喷网，去放在手机的收音孔跟嘴巴之间。那这可以让你呢尽可能的靠近收音口说话，但同时呢也能避免喷麦的情况发生。第三，距离收音孔约10公分的位置。如果你不想要用脚架，也不想要用防喷网，那我会建议你说话的位置呢，至少要跟手机的收音孔保持10公分左右的距离，这样才能避免爆音或喷麦的悲剧发生。第四，在安静的环境录音。因为手机没有办法有效隔离背景噪音，所以尽可能选择安静的房间录音。房间的布置呢，尽可能的减少反射面，如果有窗帘或布帘呢，都放下来，减少回音的产生。如果你没有办法找到这样的录制小房间呢，你也可以选择到衣柜或是车上录音，因为衣柜跟车子里都没有实体的墙壁，并且呢有很多柔软的物品呢可以吸收回音，让你单用手机录音呢就有不错的音质哦。那如果要录音呢，我们只需要点击中间的这个红色按钮就可以开始录音。嗨，我是 Daisy， 我是10年的瑜伽老师和永远的学生。瑜伽可以柔美，也可以刚强，是一种和身体的对话与心灵的沉淀，更是寻找自我的美丽过程，无关乎好坏或对错，把心专注于当下。期待大家能跟着我一起在瑜伽的冥想世界里找到更棒的自己。那如果要停止录音呢，就再点击一次红色按钮。那当你按下停止键之后呢，它就会跳出这个画面。
在这边呢，你可以播放回放你刚刚录音的内容，或者是可以点击左下角的小剪刀 Trim 做剪辑。那接下来呢，我们就可以在这个画面呢去做剪辑。首先呢，我们可以先点击右上角的播放键呢回放听听看刚刚的音档。嗨，我是 Daisy， 我是十年的瑜伽老师和永远的学生。瑜伽可以柔美，也可以刚强，是一种和身体的对话与心灵的沉淀，更是寻找自我的美丽过程，无关乎好坏或对错，把心专注于当下。期待大家能跟着我一起在瑜伽的冥想世界里找到更棒的自己。那在 Hi 我是 Daisy 之前的内容呢，我们可以都不保留。那如果要删减内容呢，我们只需要按着这个绿色的 Start 按键，然后呢拖曳到右边呢，到你要删减的部分呢就可以了。那结尾的部分呢也是一样，那中间的部分呢是没有办法调整的，所以呢我们可以预览听听看呢是否 OK。嗨，我是 Daisy， 我是十年的瑜伽老师和永远的学生。瑜伽可以柔美，也可以刚强，是一种和身体的对话与心灵的沉淀，更是寻找自我的美丽过程，无关乎好坏或对错，把心专注于当下。期待大家能跟着我一起在瑜伽的冥想世界里找到更棒的自己。都调整完之后呢，我们点选右上角的 Save 存档。那录音完成之后呢，接下来我们就要添加背景音乐啦。那我们点选中间的 Add Background Music 按钮之后呢，你可以看到它有提供非常多首各式各样的合法免费背景音乐可以使用，包含节奏感比较强的曲风、平静舒缓的曲风、开心愉悦的曲风等等。那因为我们刚刚录制的内容呢是偏心灵冥想类型的，所以呢在这边呢我们就可以选择情境相近的曲风。举例来说呢，像是这一首我们可以试听看看。听起来不错哦，所以呢我们只需要点选右边的加号按钮，它就会被增加到你的音档里面。那待会试听呢，你会发现很贴心的是，刚静音乐的时候呢，背景音乐的音量会偏大，但人声一加入之后呢，背景音乐的音量呢就会自动调小，会有淡入淡出的效果哦。嗨，我是 Daisy， 我是十年的瑜伽老师和永远的学生。瑜伽可以柔美，也可以刚强，是一种和身体的对话与心灵的沉淀，更是寻找自我的美丽过程，无关乎好坏或对错，把心专注于当下。期待大家能跟着我一起在瑜伽的冥想世界里找到更棒的自己。好的，所以我们现在呢已经做完剪辑并增加背景音乐了，可以先点击右下角的 Save 按钮呢储存音档。那在这边呢，你就可以针对这个音档呢去做命名，那我们把它取名为 Intro 开场。那如果你没有要再做任何的编辑呢，你就可以点选右上角的 Publish， 直接发布这个单集。但如果你还想要继续增加其他的内容呢，到你的音档，那我们就可以点选下方的加号呢，继续录音。所以很方便的是呢，针对一集的 Podcast， 你就可以利用 Anchor 呢这个 APP， 随时随地录制非常多不同的音档。然后在这个画面呢，你可以去编排这些音档的顺序，让创作者的录制弹性非常大。那接下来呢，我们要来录制节目的 outro 结尾，所以呢我们一样点击下面的这个录制按钮呢开始录音。瑜兰愈爱你会在每周三周六晚上10点更新，陪你共度睡前冥想时光，也可以追踪我们的 IG Facebook， 我会不定期的分享生活随想。亲爱的，让我们深呼一口气，走过每一天的纷乱与忙碌。那我们下集再见喽。
好的，所以我们现在呢已经录完 outro 结尾的部分，那一样呢我们点选添加背景音乐呢去选择合适的曲子。结尾的部分呢我希望可以俏皮一点，所以呢可以挑选呢愉快一点的曲风。然后选择完之后呢一样点选加号新增到音档内，那如果要做额外的剪辑呢一样可以点选左下角的这个小剪刀呢去裁剪音档。其实呢到目前为止你应该会发现 Anchor 呢它把原本看似需要很多专业器材去制作一集 Podcast 的流程呢简化了非常多，并且呢能维持一定的品质，这非常适合呢那些想要单纯试水温还不想耗费太多金钱投入买器材或是支付 hosting 托管商的费用的人，因为呢只需要一只手机你就能做出一个完整的 podcast 节目。那都编辑完之后呢我们一样点选储存，然后呢去命名为 outro，然后呢我们再把音档新增到这个单集里面。那在这个音档的右边呢你也可以点选这三个小点，那你可以看到呢在这边我们可以去新增背景音乐或者是重新命名重新剪辑，然后呢你也可以长按音档呢去移动音档的顺序，所以呢整个界面的操作呢对使用者非常的友善。那如果要试听整集的音档呢你只需要点击最上面的这个按钮。嗨，我是 Daisy， 我是十年的瑜伽老师和永远的学生。瑜伽可以柔美也可以刚强，是一种和身体的对话与心灵的沉淀，更是寻找自我的美丽过程，无关乎好坏或对错，把心专注于当下。期待大家能跟着我一起在瑜伽的冥想世界里找到更棒的自己。鱼兰愈爱你会在每周三、周六晚上10点更新，陪你共度睡前冥想时光。也可以追踪我们的 IG、Facebook， 我会不定期的分享生活随想。亲爱的，让我们深呼一口气，走过每一天的纷乱与忙碌。那我们下集再见喽。但在我们发布之前呢，我们要先切换到另一个 APP Canva 去设计封面图片。Canva 呢是一个非常好用的图片设计平台，在上面呢有很多各式各样的漂亮模板图片元素可以使用，而且呢几乎大多都是免费的。接下来呢我们就要介绍如何使用 Canva 设计一张专业的图片。首先呢我们点选右下角的加号，然后再点选自定尺寸，尺寸部分呢我们选择3000×3000画素，那这个是 Podcast 图片的统一规格，然后点选建立新设计。你可以看到呢这边有各式各样的漂亮模板可以选择，或者是呢你也可以选择去上传自己的照片，或者是呢你可以在这个栏位呢去搜寻类似的模板，然后挑选一个你觉得看起来不错的模板去套用。在这边呢你可以去更改你的节目名称，然后去加上一些可爱的 icon 之类的。那在设计 podcast 封面图片呢有几个重点哦。首先呢就是要善用对比色，你可以观察一下你的竞品多数是使用哪一种色系，然后呢选择比较跳脱的颜色呢让听众可以一眼就注意到你。另外呢考量到使用者是在手机上浏览，所以呢字体呢尽量选择好阅读，大小适中，字数不要太多，版面呢不要太过花俏。那你可以在设计完之后呢把这个图片放在手机上面看看呢是否清晰好阅读，确认都没问题之后呢我们点选右上角的储存，把这个图片呢储存到手机里面，然后我们回到 Anchor，然后再点选右上角的 Publish 发布。那在下面的图片这边呢我们去上传刚刚做好的图片，那第一个栏位呢填入你的单集名称，我们可以把这一集呢命名为与你相见欢，
然后呢，填写下面这个单集的说明描述。那因为这边是示范呢，所以呢，我们就不放太多的内容。但是呢，我会鼓励大家呢，在说明栏里面呢，多分享一些你做这个节目的起源啊，或是故事，让听众呢可以更加的认识你一点，并且呢，拉近你跟听众之间的距离。那同时呢，这个节目说明栏的描述越完整，节目呢被听众搜寻到、曝光的机会呢也会越多。那在下面呢，我们可以放上呢，这是第几季，然后第几集。那在单集类型这边呢，有三种可以选择，分别是 full、trailer 跟 bonus， 就是完整跟预告还有花絮这三种形式。那在这边呢，我们选择 trailer 预告的形式。最后呢，我们点选下面的 publish now 立即发布。那接下来呢， anchor 呢就会请你帮你的节目呢去做命名。下面这个呢是 Anchor 的帮你建立的一个个人档案页，那你可以在这边呢去自行定义呢你要什么样的一个档案页名称。那这边我们就写 Daisy Yoga with You， 简单就好。然后我们点选使用这个名称跟网址。那接下来呢， Anchor 呢会请你针对你的节目呢去做一点描述。那我会建议呢，在描述栏这边呢也可以尽可能的丰富化，让听众呢清楚了解这个节目的主题内容，以及他们将得到哪一些价值，主持人的背景描述，或者是呢，你也可以参考其他知名的 podcast 节目，那他们是怎么样去介绍自己的节目特色，那学习他们的框架呢，去套用到自己的 podcast 主题。我相信呢，你会更有头绪，怎么样去写这一块。撰写完之后呢，我们点选 use this description。那接下来呢， Anchor 呢会请你放上一张你的节目封面图片。那我们一样选择呢刚刚利用 Canva 做好的那一张封面图片，然后点选 continue。 那接下来呢， Anchor 会请你选择你的节目主题分类以及你的节目语言，然后我们点选 next。 那刚刚我们发布节目之后呢，现在我们的 podcast 只能在 Anchor 上面被搜寻，但最重要的是呢，节目要上架到 Apple Podcast、 Spotify、 Google Podcast 这些最多人收听的平台呢，才有比较高的曝光率。所以呢，在这个页面呢，我们刚刚填写完节目的名称，上传完节目的封面图片，以及选择了节目分类、节目的语言之后呢，接下来呢，如果你点击下方的这个 publish my podcast， Anchor 呢就会自动的去帮你发布节目呢到 Spotify、 Apple Podcast。 那 Spotify 的部分呢，通常只需要不到一个工作天呢就可以成功上架，那 Apple Podcast 呢则需要最多5到10个工作天审核。所以呢，接下来呢，我们就点选 publish my podcast。那他就会告诉你呢，你的 podcast 节目呢已经都准备好了，那他会帮你提交到 Apple Podcast 跟 Spotify。 那审核的时间呢大约需要几个工作天的时间，那他们会让你知道，一旦审核通过呢也会进一步的通知你。那我们可以点选这个观看上架进度的这个按钮呢，前往查看目前上架的进度大概在哪。那后续节目上架之后呢，你也可以在这个界面呢去查看节目的数据，包含像是下载数啊、听众的地理区域、收听平台等等。一旦审核通过呢，你就可以在 Spotify 上面呢看到自己的 podcast 节目。那我们可以在 Spotify 上面呢试听看看。嗨，我是 Daisy， 我是十年的瑜伽老师和永远的学生。瑜伽可以柔美，也可以刚强，是一种和身体的对话与心灵的沉淀，更是寻找自我的美丽过程。无关乎好坏或对错，把心专注于当下。期待大家能跟着我一起在瑜伽的冥想世界里找到更棒的自己。愈来愈爱你会在每周三、周六晚上10点更新，陪你共度睡前冥想时光。也可以追踪我们的 IG、Facebook， 我会不定期的分享生活随想。亲爱的，让我们深呼一口气，走过每一天的纷乱与忙碌。那我们下集再见咯。
好的，以上就是我们推荐的使用手机和 Anchor APP 录制 Podcast 的方法。 APP 的下载连结呢，我都放在影片的下方，希望对你有帮助。如果你有任何的疑问呢，也欢迎你到 DCI 自学官网右下角聊聊询问我们。如果喜欢这支影片呢，也欢迎你帮我分享或是订阅 DCI 自学频道，这样你才不会错过我们任何一支 Podcast 教学影片。那如果想要快速学习从零到一制作出一个 podcast 节目，也可以加入我们的 podcast 线上教学课程。目前已经有超过800位的学员加入，课程呢也有高达将近5颗星的好评，可以点击影片下方的连结看更多的课程资讯。那我们就下次见咯，拜拜。